家介绍一部张艺谋的早期作品《我的父亲母亲》。影片一开始，一位父亲去世了，儿子回家奔丧，回忆起自己父母的往事。少时的小美生长在一个偏远的小山村里，是村里有名的美人。成年以后，小美的母亲想要给小美找一个男人，但小美却一直没有同意。没过多久，村里来了一个教书先生帅小哥，全村人非常热情地迎接了他的到来，而小美就在这人群中和帅小哥邂逅了，对他一见钟情。从这天开始，小美的一颗心就挂在了帅小哥身上，想方设法的想要接近帅小哥。学校正在热火朝天的建设中，小美每天都故意走很远的路去到学校边的井里打水，就是为了能远远的看帅小哥一眼。每天村里的妇人都会做一些饭菜给做工的人吃，小美特地拿出了家传的青花瓷碗，装上自己做的饭菜送过去，还伸长了脖子张望着，希望帅小哥能吃自己做的那一碗饭。就这样过了几天，学校快要建好了，小美非常高兴，因为她要去给学校送一块红布，她终于有了一个正大光明的借口可以近距离接触帅小哥。谁知道人算不如天算，小美正兴高采烈地走在去学校的路上，半路杀出个献殷勤的小虎牙。小虎牙笑嘻嘻地说自己把布送过去就行，狠刷了一把存在感。小美急出一口老血，却又无可奈何。没过多久，帅小哥开始正式的授业解惑。小美从小就没有受过教育，对于有文化的帅小哥更加崇拜，虽然听不懂他在念什么，却觉得是自己听过最好听的声音。他每天都跑到学校旁边去偷听帅小哥念书。这天小美又在挑水，一抬头发现帅小哥也要过来挑水，心里一阵窃喜，赶忙把已经装好的水倒掉，装作刚来的样子，期望着跟帅小哥来一次偶遇。没想到又有刁民来打岔，硬生生抢走了水桶，小美撅着嘴走掉了。作为偏僻村子里仅有的一个老师，淳朴的村里人轮流请帅小哥吃饭，在小美殷切的盼望中，终于轮到了小美家。这天他拿出了自己的看家本领，做了一桌菜，笑得一脸娇羞的在门边等待着帅小哥。用餐非常的愉快，帅小哥还和小美说好下午过来吃饺子，但到了下午，帅小哥却说自己要走了。原来当时时局动荡，帅小哥被批斗后带走了。小美回过神后，端起一碗饺子就往外跑，一身艳丽的红色棉袄飞奔在一片金灿灿的平原上，却在下坡的时候摔破了碗。帅小哥最后还是没能吃上小美包的饺子，小美哭得声嘶力竭。从这天起，小美每天都等待着帅小哥回来，等啊等，终于等到帅小哥脱掉了右派的帽子，两人才得偿所愿的在一起。影片的最后，儿子给孩子们上了一堂课，念的是父亲曾经念过的课文。年迈的小美像当年那样站在教室外面，听着儿子的声音回忆起过去，泪流满面。全片以儿子的第一人称视角回忆性的讲述了父亲母亲相识相爱的过程，将一段纯粹而又热烈的初恋展现得淋漓尽致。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